5天的时间穿越376公里的沙漠大环线。大家好，我是张小敏，昨天露营在新疆的胡杨戈壁滩。我不怕遇到风吹日晒，被大马风沙伤害，让心暴露在阳光下对你表白。我宁愿我的身躯被岁月点点风化，在奇迹梦想中等到你。收拾东西，继续出发。